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厨房美食多。虾肉肉质鲜嫩，营养丰富。现在物价也在慢慢涨了，像大虾平时都卖到30到35元一斤，现在已经卖到45元一斤了。虾肉也是深受人们的喜爱，所以大家可以多买一些放到冰箱保鲜起来。像下雨天不想出门，拿出来就煮也很方便，营养又美味。但是很多朋友大虾买回来以后直接放冰箱冷冻，这样直接放冰箱冷冻，虾肉水分营养流失比较大，在拿来烹饪的时候口感就不好吃了。今天就来给大家分享大虾保鲜的小诀窍，不要直接放冰箱了，教你多加一步，虾肉吃起来和刚买的一样新鲜。我们只需要准备这样一个家里面随处可见的塑料瓶，大家平时喝完水或者饮料都不要再丢了，留着说不定大有用处哦。接下来我们把清洗干净的大虾装到瓶中，头朝下的放入瓶子里面。把瓶子装满以后呢，再倒适量的清水，清水不用倒满，大概是7、8分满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像这样就可以了，再把瓶盖拧紧，打开冰箱的冷冻室，把装满虾的瓶子放到冷冻室里面。瓶子的密封性比保鲜袋、保鲜盒的密封性都要好，可以最大程度的锁住虾肉的营养成分。这样冷冻过的大虾和新鲜的吃起来没有什么两样，口感鲜嫩，营养丰富。放进冰箱的大虾，需要吃的时候提前拿出来放到冷藏室化冻一会儿，再直接把瓶子剪开或者倒出来都可以，口感和营养都和新鲜的一样。看完这个方法是不是觉得非常的长知识了？接下来再用这些虾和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吃的做法。出锅虾肉非常的好吃，特别的 Q 弹有嚼劲，关键是最大程度保留了大虾的营养和鲜味。一起来看看吧。我们先往大虾里倒适量的清水，没过大虾就可以。今天买的虾特别的新鲜，买回来到现在还有大半是活的。想要做出来的虾肉肉质鲜嫩 Q 弹，首要条件就是选这种活虾。我们先把虾浸泡几分钟，让它把吃到嘴里的脏东西吐出来。泡好之后，现在我们先把虾处理一下。大家仔细看，每只虾头这里都有一个虾枪，非常的尖锐，这是很危险的，特别是对于小宝宝和老人来说，一不注意就容易受伤了。所以首先需要处理的就是这里，我们用剪刀把它剪掉。虾枪的下面就是虾的胃，是虾吸收与消化的地方，我们直接用剪刀挑出来就可以。跟着我们把虾足和虾须剪掉，因为虾足是最不容易清洗干净的。我们都知道虾头不易吃，虾头是胃肝的集中分布区，也是重金属的聚集地，而虾背上的那条黑黑的线是虾的肠道，是细菌污秽的聚集地。所以想要健康吃虾，一定是需要先把虾处理干净的。将鲜虾我们一手拿住虾头，一手拿着虾身，我们稍微使点小劲掰开。接下来我们捏住虾头，从下往上轻轻挤压，虾头部位就会挤出一团完整的黑色物，这便是虾的内脏部分，也就是大家所说的虾包，是非常脏的。而这块虾包连接着虾线，这样一条完整的虾线就被取出来了，特别的简单，也不需要任何的工具，而且清理得非常干净，只需要一个简单的动作，就可以把虾身最脏的部分一应去除了。这样一只虾就被处理得非常的干净了。处理好的虾全部装入大碗中，然后再次加入清水，把虾再清洗一下。清洗干净，控水捞出放一旁备用。下面我们准备适量的生姜，把它切成薄片，可以稍微多一点，
切好装入盘中备用。再准备几瓣大蒜，切成蒜片，切好和生姜装在一起。然后准备几根小葱，切成长一点的段，装入盘中备用。最后再准备半个洋葱，给它切成丝，切好用手把它抖散开，然后装入盘中备用。再准备几瓣大蒜，我们切成大块后直接切成蒜末，切好装入另外一个小碗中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几个小米椒，切成小米椒圈，切好和蒜末装在一起备用。再来切2颗小葱，切成葱花，和小米椒装到一起。再倒入一点白芝麻正香。下面我们把洋葱放入锅中，平铺在锅底，用筷子把它整理平整一些。再把蒜片铺上来，跟着摆入姜片，尽量摆均匀一些。最后再把葱段铺在上面。现在我们把大虾倒进来，跟前面一样，把大虾均匀地平铺在最上层。再往里边加入2勺料酒去腥，不用加水。再加入1勺白酒，白酒可以去除大虾身上的煤油味。现在盖上盖子，开中火烧1分钟，千万不能用大火，否则容易糊，带着糊味就不好吃了。1分钟以后，葱姜水就出来了，大虾也在慢慢变红了，大概需要煮5分钟。万水千山都是情，路过点个赞行不行？随手点赞1次，运气增加1份。您的每个赞和每个留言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在这里祝大家生活愉快，顺风顺水。时间到了，先不着急出锅，继续盖上盖子焖5分钟，但是需要把火关了。这个时间先把料汁调好，往里边倒热油，激发出香味，激发出葱蒜辣椒段的香味，搅拌搅拌，使其受热均匀。然后开始调味，加入1勺食盐，少许的白糖提鲜，再加入2勺生抽，1勺香醋，1勺蚝油提鲜，最后将它搅拌均匀就可以了。好了，现在我们打开看看，哇，好香啊！白的白，红的红，实在是太好看了。现在用筷子把大虾夹出来就可以了。这样煮出来的虾肉非常的鲜香滑嫩，煮的时间不要太长，像我这样5分钟就行。我们用葱姜汁煮出来的虾非常的香，一点腥味也没有，肉质吃起来一点也不柴，非常的好吃。我们在吃的时候蘸一下这个万能料汁，真的是太好吃了，非常的开胃。这个做法真的是非常的简单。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喜欢我的视频就请关注我吧，我是多多，我们下个视频见啦。